关爱孩子，警惕儿童肿瘤。来源数医学界肿瘤频道。前段时间王凤雅事件的轰动一时，使得大家认识了视网膜母细胞瘤，一种常见儿童恶性肿瘤。一、儿童恶性肿瘤与成人肿瘤差异大。儿童恶性肿瘤通常指令14岁儿童所患的恶性肿瘤，在儿童死亡的主要原因排在第二位，仅次于意外事故。WHO统计的儿童恶性肿瘤全球发病率约为 8.8 十万。调查显示，我国的发病率约为 8.7 十万。心痛的是，全球的儿童恶性肿瘤的发病率仍然呈上升趋势。近五年，我国儿童恶性肿瘤发病率每年以 2.8% 的速度增加，每年新增恶性肿瘤儿童约3万、4万例。与成人恶性肿瘤相比，儿童恶性肿瘤在各方面上都有很大的差异。一、肿瘤来源不同。儿童肿瘤主要分血液系统肿瘤和实体瘤两大类。最常见的血液系统肿瘤有白血病 31% 和淋巴瘤 9.5%。最常见的实体瘤包括中枢神经系统肿瘤 22% 以及神经母细胞瘤 7.9%、肾母细胞瘤 6% 和视网膜母细胞瘤 3.2% 的母细胞瘤。此外，比较常见的实体瘤还有软组织肿瘤 7.1%、生殖细胞瘤 3.5% 和骨肉瘤 2.6%。 而成人恶性肿瘤则由以成熟细胞转变上皮来源的肿瘤多见，常见有肺癌、肝癌、乳腺癌、胃肠道癌、宫颈癌等。二、致病因素不同。儿童肿瘤的发病原因仍未明确，主要认为与遗传因素、为孕期环境因素等先天因素及后天环境因素有关。目前已知与遗传因素有关的儿童肿瘤，如肾上腺皮质癌，遗传因素占 50%、 80%，视网膜母细胞瘤占 40%， 嗜铬细胞瘤占 25%， 肾母细胞瘤占 3%、 5%， 白血病占 2.5% 到 5.0%。 而成人肿瘤的发病因素多与后天因素有关，如不良嗜好，如烟草、酒精、槟榔等，肥胖、炎症的慢性刺激、环境因素及精神因素等等。三、日后不同。儿童肿瘤由不成熟的胚胎组织发展而来，潜伏期短，生长迅速，侵袭性强，但对放化疗很敏感，手术切除率高。再者，儿童心理发育不成熟，对肿瘤的认识度不高，没有过多的心理负担。二、目前我国儿童肿瘤所面临的困境，我国儿童恶性肿瘤发病率低于世界平均水平，明显低于美国和日本的发达国家，但死亡率却高于美国和日本。发达国家的总体生存率已接近 80%， 而我国恶性肿瘤的生存率在 60% 左右水平，与发达国家还存在一定差距。原因可能有以下几个方面。三、警惕儿童肿瘤的早期信号，需重点考虑淋巴瘤、神经母细胞瘤、生殖细胞瘤等，要排除感染的可能。需重点考虑脑瘤，要排除偏头痛，如有发热、多来感染性疾病，可见于脑膜炎。需重点考虑白血病，要排除凝血异常、血小板异常和骨髓衰竭的非肿瘤疾病。需重点考虑视网膜母细胞瘤，要排除先天性白内障、青光眼和视网膜发育异常等非肿瘤眼球疾病。需重点考虑淋巴瘤、白血病、神经母细胞瘤等，要排除感染的可能。需重点考虑骨肿瘤，要排除骨囊肿、骨髓炎等良性疾病。需重点考虑肾母细胞瘤、淋巴瘤、神经母细胞瘤等，要排除营养不良、肾囊肿、便秘、肠梗阻、肝脾肿大等。参考文献：伊万德森《临床肿瘤学》第四版 M。北京科学出版社 2014 Anna Kriegas Galindo C. Frederick P. L. Kosibov P. et al. Toward Second Orphan Children with Cancer Through Collaborative Efforts Pediatric Oncology Also Global Challenge J. J. Clean on Call 2015 3
3365-73 周验令安家路全令我国儿童恶性肿瘤的流行病学分析 J 中国当代儿科杂志2015-177-649-654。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